一脸懵逼，直接否定了男人。男人只好作罢，认为这一切都是巧合。然而等空乘走后，男人身后的乘客却突然告诉他，刚才确实发生了鸟类撞击事件，但机组人员为了避免恐慌，是肯定不会告诉你的。乘客表示自己曾经也是飞行员，这条航线经常遇到这种问题。听完乘客的话，男人更加确信录音机的预言，他赶紧戴上耳机，想知道之后发生的事情。而接下来的内容却直接把他吓尿。内容讲述到，飞机会在11点15分的时候消失，而且飞行员的最后一句话是晚安纽约。此时距离11点15分仅仅剩下不到半个小时。男人赶紧打开笔记本，根据录音的提示，详细的做着记录进行分析。他必须要阻止这场空难的发生。而就在他寻找原因的时候，他注意到2名阿拉伯人此时正在玩着手机设备。男人立刻要求他们关掉手机，可2人却表示已经开了飞行模式。显然，空难的原因不是他们。随后他又从录音里了解到，这次的乘客中有1名黑帮分子和空警。于是男人怀疑到，空难肯定和黑帮分子有关。于是他开始挨个